继续来看欧洲议会，搁再表明挺台立场，通过2项外交甲安全的年度报告，其中强调台湾甲中国双方拢无属于啥人的，敢若台湾的民选政府会当代表台湾人，嘛批评中国想要用武力改变台海现状。咱外交部嘛感谢欧洲议会以实际行动支持台湾。俄战争2年无看到停止，伫美国增加援乌600亿美金资金的法案无进度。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礼拜伫欧洲会议演说佮出招，呼吁用俄国方冻结资产收益，军援乌克兰。There could be no stronger symbol and no greater use for that money than to make Ukraine and all of Europe a safer place to live. 欧洲议会也展现挺台力度，礼拜通过欧盟共同外交甲安全政策、参共同安全甲防御政策2项年度报告，除了关注俄乌战争，也高度重视台湾局势，强调台湾甲中国互相无隶属。中国假信息破坏台湾民主，谴责中国军事惹事台湾，阻挠台湾参与国际组织。中国领土声明无有国际法基础，佮表示反对改变台海现状，重视台湾全球供应链的角度，支持台欧投资协议，呼吁签署双边投资协定 BIA。欧洲议会强调，只有台湾民选的政府会当伫国际舞台代表台湾人民。重申台湾为欧盟在印太地区重要的关键伙伴，鼓励欧盟会员国增加在台海执行自由航行任务。对此，外交部表示欢迎以及诚挚的感谢。针对欧洲议会2年来通过超过20项友台决议，用具体行动支持台湾，外交部表示诚挚感谢。那咱国太平洋友邦图瓦卢完成国会改选，新政府上任，公布21项首要任务，佮表示甲台湾的邦交是关系无变，会拍拼发展甲台湾长久的特殊关系，为台陆关系助力共新疆。我们从图瓦卢的总理对台湾友好、深化稳定关系的发言，再到欧洲议会正式的2份外交安全的官方报告，都证实了台湾正在对的道路上前进。李伟表示，欧洲议会甲图瓦卢的友台立场，代表台湾行伫对的道路。外交部表示，台陆建交45年来，邦交稳固。必须亲兄弟，台湾会继续深化甲图瓦卢的合作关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